已经出来了哦。我们到的时候是下午带了我的化妆包，现在在车上准备快速换衣。好，现在已经到了，今天没有什么人。哈哈，他们的 front desk 还在这，可以拿个钥匙入住。办好了，他还给了一个餐厅的$20的券，那个餐厅就在那边，这就是一个度假的酒店区。前面是我们的小屋子，我们订得很着急，没有订到第一排。这第一排可以看到湖，然后第二排的视线可能有点遮挡。这有一个小木桶，可以用来泡澡。但在这泡澡也太害羞了吧，因为它一览无余啊。1:1的房型，还有浴缸。哦，我喜欢大镜子，哪里都有大镜子。Outside the window, it's raining, just like the day you left me. Whoa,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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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그때는一个人都没有哎，现在肯定找人呢。It's raining. It's raining. 吃完饭回来了，刚刚休息了一下，现在8点多。我们到的时候是下午4点多，但是现在冬令时天黑的实在是太早了，就感觉到的时候已经很晚了。现在想着也没有事情干，所以我想研究一下那个小木桶，它可以就是泡澡，学一下折那个羊角卷，就是很可爱的那种，韩剧里面这样子用毛巾包2个揪揪。跟大家说，最近温哥华的天气真的超级糟糕，就是在我看来是，1个月一直都在下雨，难怪说这边就是雨季来临之后特别容易就是emo，然后很荡。然后最近也是这种感觉。后呢，现在已经基本上是我最后1个月了。我们的 final 会比别人就是结束的早一点。前段时间刚完成一个比较大的作业，所以我这几天就比较空闲。真的很舒服，对这边开始水特别烫。It's raining。我刚刚感觉把自己泡晕了，所以我需要开窗通风。今天晚上还从餐厅打包了2个汉堡，就是怕就是像晚上这种时候会饿，还可以吃一个宵夜。It's raining。
比较好一点，所以我就挪到外面来了。Hello， 朋友们，现在已经出来喽。这个帽子就是我不洗头的神器，然后我戴着就好了。看一下我今天的穿搭，就是毛茸茸、软糯糯的那一种。今天下雨，穿的是白色长裙，所以我一路上我只能提着我的裙子走，这样子的，很可爱吧？先去吃个饭。因为这里只有一个餐厅，就是我们昨天晚上吃的那一个，先去垫一个肚子。但是景色还是很不错的，因为实在是有点太冷了，加上天气也不是很好。刚刚就是逛了一下，看了一些风景，现在准备返程了。飞雾，飞雾，哇！现在可以看到山上的树特别漂亮，没有云的遮挡，然后那边的树就真的特别漂亮。